这也许是 NBA 历史上最冤枉的犯规吹罚了。老鹰队后卫德长泰莫里因为在替补席一句话不说，遭到了托尼兄弟裁判的技术犯规吹罚。今天这期内容，我们将解析这次吹罚的来龙去脉。大家好，我是王世娇。因为没什么可说的就被吹罚技术犯规，真是令人难以置信。这是莫里在他个人社交账号上留下的一句话，除了他自己对这次犯规吹罚无法理解，球迷们也同样对托尼兄弟这次离谱的吹罚感到愤怒和不解。为了还原这次吹罚的真相，我将会从两个方面来解析。首先来说说莫里为什么会沉默不语。一、表现不佳。特雷杨不在，作为控卫的莫里承担的压力巨大，他在本场表现的也并不尽如人意，特别是和对面的布里西斯相比，本场莫里19投8中得到20分，而篮网队布里西斯26投14中得到38分，甚至对位的施罗德在梳理球队进攻的方面也看起来更好，所以场上正负值倒数第二的莫里首先是对自己的表现感到不满意。二、对判罚尺度不满。表现不佳虽然和自己的状态有关系，但对手的防守尺度也是重要的因素之一。莫里在比赛中持球向内线突破时，篮网对防守球员的手部动作频繁，而这些拉拽、推搡等涉嫌阻挡犯规的动作，裁判都没有表示，这都会让莫里无法接受。因为莫里自己在防守端太干净了，所有的动作交代的都很清楚，所以他对不均衡的判罚尺度感到厌恶，也很能让人理解的。三、对自己的三次错判感到委屈。第一球是在第一节争抢后场篮板，莫里原地起跳争抢，手上脚下都保持在自己的圆柱体，在拨到球的瞬间，进攻球员向后倒，并且已经先碰到占据合法位置的莫里身上，这个球吹进攻球员犯规都没有问题。而莫里下落时用手顶着砸向自己腿部的对手，为了保护自己不会落地受伤，反而这一个保护性的动作被吹了防守犯规。而从回放看，篮网队22号威尔逊双手此时推在莫里的后背上，同样也是犯规动作，也就是说裁判的这次判罚明显是一次错判，这是莫里在个人判罚上吃到了第一次亏。第二球是防守施罗德上篮被吹打手犯规，虽然这个球疑似干扰球，经过回看证明封盖没有问题，但从多个角度看都很难看出莫里的犯规动作到底在哪儿。原地垂直起跳封盖，封盖在球上而没有离开合法圆柱体，主动造成身体接触，托尼兄弟的这次吹罚让人摸不着头脑。第三次更是莫名其妙，比赛进行到第四节五分十秒，也就是替补席被吹技术犯规之前的一分钟，由于没有完整的镜头看到托尼兄弟吹停了比赛，此时莫里并没有将球扔给托尼兄弟，而是和另外一处的裁判在说了什么，比划了一下自己的队友，同时将球传给底线的裁判。托尼兄弟裁判也许是认为莫里没有面向自己，球也没有传回给自己，自尊心受到了侮辱，立刻吹了莫里第一次技术犯规。而这个镜头很多人都没有注意到，从我个人来看，这次吹罚非常勉强，因为莫里并没有明显表现出语言和行为上的过火动作，判罚是值得商榷的。四、战局不利的影响。自己的表现不佳和频繁受到不公正的吹罚已经让莫里很闹心了，球队在最后时刻的连续犯错也让莫里的情绪变得很低落，所以当你作为一支球队的核心持球人，面对这一系列的困境只想静静不想说话，是不是合情又合理？因为零容忍的规则是你规定的，我不说话又有什么错？所以无论是作为球员还是球迷都能够理解莫里的沉默，没有任何的问题。再来谈谈托尼兄弟裁判这次的判罚是否合理。我们先来看看 NBA 规则手册，对于技术犯规从第一点到第七点，手册上写得很清楚，都是球员对于裁判不礼貌的肢体行为语言作为依据来进行判罚的，这包括场上和替补席，但并没有对非肢体的非语言的行为做规定。如果你还记得邓肯因为笑被吹罚技术犯规，在规则上非说是脸上肌肉也算是肢体动作，好歹还能说得通的话，那和球员平时没有任何区别的平静状态就被质疑是嘲讽裁判，显然是裁判员的个人主观臆断，而不是规则上的判断。也许有朋友认为是裁判员和莫里讨论什么或警告什么，莫里需要进行回应，但需要注意的是，莫里此时是在球队暂停休息时坐在替补席，作为球员在 NBA 规则内进行良好的休息恢复也是他个人的合法权利，而裁判此时走到老鹰队替补席主动进行语言的沟通，球员是可以维护个人合法权利无视裁判的，也就是说无论裁判有任何的理由，球员都可以选择休息而可以不予回应，裁判显然是过界了，认为只要在球场的任何角落，球员都要听从自己的话语，同时越权使用哨子，这次篮球历史上最无厘头的吹罚也就此诞生了。而当类似的判罚大量的出现在联赛中，造成这些乱象的裁判就无法受到严重的处罚时，联赛的品牌形象也必然会受到巨大的影响。
而 NBA 的总裁肖华，你该如何挽救这样的局面呢？希望通过这期复盘能让视频前的各位了解到这次历史级别错判的来龙去脉。本期内容就到这里，我是王世娇，我们下期见。